这辈子我大红果实，闻着世间血。赶过来给我！太糊了，太糊了！这个红果实做的，哎，抬起来一下，过来给我。你没必要看，现在这么急着搞。20斤，有20斤吗？这个？好吧。我的车，你今天是最厉害的，最优秀的。漂亮。